为了帮助 CPU 散热，必须给它安装散热风扇。可以看到底部的硅脂。如果风扇散热片上没有自带硅脂，我们就需手工涂抹。将风扇平稳地放到 CPU 上。对准卡扣的位置，扣好卡扣。这是 CPU 风扇的电源线，将它接到主板相应的供电插座上。英特尔奔4 CPU 风扇的安装方法与 AMD CPU 风扇的安装方法类似。